OK。你打他的屁！哦。你看，先拖啊啥，拖啊什来，我去吹啊！哦，你2年的时间适应哦，第3年再冲啊！头一个咪搞冲啊！我咧互你客气。啊好啊啦好。好啊！无迄个假象假象。代表卖车啊。依据那个。你参考用的了。没啦，依据驾驶员的习惯叫的。压降啊。压力啊。不是那个电压降压力降。我们会设定，比如说3.7、3.6，你急吹油门，它到那个降到那个它会叫，它那个警示啊，那我们说不要过放。啊，电流过放。对，电子零件怕过放。也许你过上去电子会容易坏。其实它飞得比较快。对呀。你不是快一些哦，电子会啊。对啊。每天都好。对啊，是啥的？1000多块。卡达车哦，6天。对啊，当然我们如果保养好，可以用久一点这样。还有风效规。你会使背较美白，啊，伫转前帮甲油锤子，啊轻轻啊吹起哩啊。没有啊，安尼啊。当时讲轻轻吹你吹啊响。好。等下啊，是讲。搁一电啊，跑转来啦。哦，你一届球哦。唔系啊，唔系一届球，我感觉。高风脚。伊想要降落的感觉。高风脚。你啊。原来鼻子在吸就慌。我靠，我前有啦，啊，降咯！风吹了还袂逼咧。无一件逼啊。爱补寡油哦。逼啊啦。还袂3分钟咧。爱补寡油哦。水哦。水啦！2分43秒啊！对。